成功了，能抽点了。抽点反正，就让我抽点地，多少抽点？叫点成吗？叫点大爷。刘小大爷成没？嗯。大爷。张真，那你给咱3手成，拿个盆。张真，你成，你让练练手。对。练练手啊，张真。这咋做完了挺好的。去拿个盆呗，咱说。拿盆吧。俺这俩孩都不喝呀。哎，你干3人效应啊？那说人家人多嘞。哎，拿盆拿锅中，去拿吧。也那装个锅里有啥呀？我都叫他家吃了，这些。那你吃呗。做的挺好的。你不能光喝，你不能光喝着药的了吧？哎，张嘴你得喝。这个转圈。哦。对了，哎，你得转圈，你没见人家都平着喝，都平着喝了。自学成才，那就是自学了。你看这都好出来到4种人。好着了。整点多整点。这个味儿，鸡汁味儿差不多就是，你这个太红。太红啊！太红。太重啊！给你看这鸡汁色。3叔，你这真不舍得拿呀？给咱3叔给。这不是锅。你这是锅。我来，我给你瞅瞅。咱3叔弄啥去？是，能啥？哎呀，叫你看看啊。学着转圈儿。哎呀，这3老能不是白叫的。不是你不能我你见了会儿多了你。你挖了到坑啊！对了，那挖到坑，这都学了，也很会了。哎，就这。哎，对。学吧，哎呀，无人，我跟你说，拿个盆中，拿个锅中，都不舍得拿。要你这两正多一也往喝个多了。小一段的小锅，小锅，拿小锅吧。喝不这种，也。喝出这了，这有啥说？这种的。你喝啥都中。哎呀，不是，我跟你说，喝出这种。磨成肉，那都磨成肉。一瓢是不是？可以。张孙这一勺盛，那么还真练起来手来。张孙，你怎么用右手盛啊？右手。右手盛不好啊。盛不好。5人苗1天3顿净喝了。1天3顿。对不对？也没糖，也没咸菜。我也对不对？喝我。